有那么激动吗？太激动了，好久没见到了。哇，真下了。嗯，好不好看？好看。想不想下去堆雪人？想。走。我这怎么堆的？戴着手套，戴着围巾。在我们南方下一次雪实在太难了，一年嘛就下那么两三次，这一次终于让我们遇见了，一会儿赶紧收拾收拾下去。你看他们几个激动的。我们是去海南出差的，然后从海南回来了，路过南京，在这边待了一晚上。你看看，都在这边趴着窗户看的。雪人，妈妈一会儿带你去堆雪人。好，我愿意。二宝感冒，哎呀这个鼻子，哎你别吃啊。我们去一趟三亚嘛，没有想到二宝中招了，昨晚发烧，然后又淌鼻子，又咳嗽。我们回到淮安之后嘛，还要带他去医院看病去。爸爸，这个雪好大啊！爸爸，快点下去把雪都化了，没法当雪人了。我们去一趟海南都没有那么激动，你看看雪，你咋俩激动的呢？阿姨姐姐，我带你们去楼下看雪，弟弟正在吃药了，弟弟。你想跟弟弟说啥呀？弟弟，我喜欢你。我们现在退房了，这孩子没精神。外面雪大不大？大。已经迫不及待要出去了。哇，我们这边雪特别的湿润，你看，一捏，化了。我在那个河北张家口，然后在内蒙那边北方嘛都待过，那边的雪嘛特别的干，而且不容易化，跟面粉一样，抓手里面一撒开。就飘走了，我们这个雪就不行了，你看看到手里面就没了。但适合堆雪人，这雪下得那么深。南京的梧桐树，哦，姐夫今天这个老妹儿穿的真到位呀。咋喝？我们今天的早餐是馄饨，去找馄饨去。这个地方比较熟悉，我们以前在南京上班嘛，我是厨师，然后他是收银员嘛，因为我们的饭店就在那边，几百米就到了。我怎么感觉越下越大的呀，是吧？在我们这边下那么大雪还挺难得的，我们以前上班的宿舍就在这个小区里面，几不远是吧？嗯，好像就在那个楼上。已经到了，馄饨、炒饭、炒面，小碗九块。姐夫背叛我们了，去那边吃锅贴去了。阿宝，真的，你好。带回家。来，弟弟真的。哎，慢点。哎。这个吃货都已经吃上了。哎呀，一碗热腾腾的馄饨，再来一个大锅贴。啊，好鲜啊！雪没了，啊，那你去吧，那你去吧。这几节课了，太阳出去挖雪了。慢点啊！也不会说话，你看着弟弟啊。这两个孩子呢，也不吃饭了。我们当时谈恋爱的时候嘛，不是经常来这个饭店吃顿馄饨嘛？我那个余额嘛，给欣欣看的是3万块钱，然后我们家欣欣没有见过3万块钱，手机上数半天，一个零、两个零、三个零、3000。他很懵，你知道吗？鬼妈。这孩子上班就是一个月工资发出来就没了，也不存钱，哎，败家玩意。对面的锅里好像确实挺好吃的。嗯，姐夫来送温暖了。星星好吃，给你尝一个。哎，又来一碗，感谢领导。还就好吃呢。这几杯啊？回来啦。这个水够湿啦。你头发啊。饭也吃过了，出发回大淮安，回家了。看看这个雪压着的。你们看一下我的后面好不好看？这雪下的真得劲哦。嗯，摆个动作，耶耶，嘿嘿嘿，好。再看一下这个地方，哇，我竟然都舍不得离开了。回头，这就跟一幅画一样，太好看了。大帅哥，想不想走了？想走。你这个是啥呀？我准的雪球，大
雪人，我还要追的。带回家给奶奶好不好？好。我们现在是走一路听一路，走一路听一路，不着急。圆圆，我们到家了。快吧。没想到我们淮安这边也下雪了，但是不大。你们看一下我的车呀，太帅了，结冰了已经。我妈把我们房间收拾的跟动物园一样，到处都是娃娃，地也拖了。看一下我的房间，也都收拾的锃亮，哇，比我们在家都干净。每次回来，阿婆都把我房间收拾的干干净净的，心情都好。欢迎回家。我们刚到家嘛，感觉这边比南京那边还冷，-6度，就吸了个气里面嘛，特别的特别的寒气，很重很重。秋裤都准备给加上了，冉冉这个小棉袄也加好了。